又到了山海气象的时间了，明天的天气是如何呢？我们来请教气象直播以江，请说。是爱好塞雷嘎嘎马布隆，不管晴天雨天，原始气象在你身边。欢迎来到山海气象的时间，大家晚安，我是宜江。今天白天又是一个让人热到受不了的日子，虽然部分地区在中午过后有下起局部的雷阵雨势，但是基本上这个降雨时间都不长，甚至有些地方到了下午六七点才下下来，也因此没有下雨的时间一拉长，相对来说这温度绝对是直线飙升的。来看到今天的最高温是飙到了38.8度，地点就是在台东的长滨，而另外在宜兰的罗东还有屏东三地门，高温也都是上看得到了38度以上。提醒观众朋友，这样酷热的天气形态还会持续。而至于周末两天，除了要注意高温之外呢，还要关注的重点就是南边的热带扰动的发展状况了。首先就从卫星云图一块了解。而今天是周末的开始，明后两天要出去玩的话，相关的防晒补水工作还是要记得做好来。从云图上可以看到呢，今天台湾持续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环境风向是吹东南风，因此在这个恒春半岛还有兰屿地区呢，都有一些水汽移入。而往南边来看呢，这一大片的云系里头不断的有热带扰动在酝酿发展，不过在南海附近的低压呢，预估会朝着海南岛的方向前进，对台湾没有直接的影响，倒是要持续关注的是在菲律宾东方海面的低压扰动这边。可以看到虽然它的结构是有些松散的，但是它还在努力增强当中。而气象署的预估呢，最快能在这个周末两天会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或是台风，那么预估到了下个礼拜二、礼拜三就有可能会靠近台湾的东部的外海。但是这些还有很大的变数，因为毕竟现在连热带低压都还没有生成哦。预估在下个礼拜一的时候呢，整体的路径还有强度才会比较明朗，所以大家这两天先不用太恐慌。但是首先要提醒的就是呢，这个热带扰动整个环流的影响，从下个礼拜一开始呢，包括整个东半部地区、兰屿还有恒春半岛都要注意会有长浪的发生。而除了长浪之外呢，也有机会为台湾输送一些南方的水汽。透过下一张图卡来看看下周的降雨趋势了。那么明后两天呢，都是类似的天气形态，主要的降雨热区都是在山区，还有这个嘉义以南的地区，要注意的都会是大雷雨的发生机会。到了下个礼拜呢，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变化，因为刚刚有讲到呢，受到低压云系的北台影响，台湾附近的水汽会逐渐的增加，在东半部地区还有南部地区降雨机会会增加，一整天都很容易会下起短暂阵雨。另外午后雷雨的范围也会扩大到整个中部以北地区，而持续到了礼拜二、礼拜三，目前预估是热带系统最接近我们的时候，到时候东半部地区的朋友们一定要记得要随时留意气象的预报咯。不过在此之前的天气重点还是高温炎热了。来看到下一张的温度趋势图了，在这个周末两天的温度表现上呢，也是持续是高温闷热的，各地普遍可以来到34到36度之间，尤其在这个大台北地区还有桃园以及中南部地区呢，出门还是要得忍受接近40度的高温。比较舒服的时间点也就是清晨到入夜之后，因为温度上面会比较舒适一些，在高温在高海拔的山区部落呢，也会比平地地区更为舒适一点。而至于部落里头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一起来看山海气象。首先看到屏东狮子牡丹满洲24度到34度，太武来意春日要留意午后阵雨24度到36度，三地门雾台马家20度到36度之间，高雄桃园那玛夏茂林15度到33度，嘉义阿里山地区14度到32度的九成降雨机会，南投原乡地区12度到32度之间，台中和平16度到31度有五成的降雨机会，苗栗南庄石潭泰安20度到32度，新竹关西尖石五峰16度到34度，
新北乌来桃园复兴是多云到晴，20度到33度。宜兰大同南澳地区20度到34度，留意午后阵雨。花莲新城、花莲市、吉安都是有午后雷阵雨的天气，27度到34度。秀林及万荣地区19度到36度。寿丰丰滨是多云到晴，25度到34度。凤林、光复及瑞穗26度到36度之间。卓溪、玉里、富里最低温降到12度，在卓溪高温可以来到35度。台东海岸线地区外出要记得防晒补水工作，27度到35度。池上、关山海端、延平要留意午后阵雨，19度到34度。鹿野、台东市卑南24度到34度。太麻里、大武、金峰、达人21度到35度。兰屿地区27度到32度。外岛、连江、金门、澎湖都是多云到晴好天气，27度到35度。那么总结来说呢，周末假期不用担心台风来搅局，大家可以好好的出去玩，但是要注意这个防晒工作。另外在午后容易会有这个午后雷阵雨下下来，尤其在山区活动的话，下雷雨的时候就记得不要靠近溪边，以免溪水暴涨带来的危险。那么下周的天气变化可能会很大，所以前往海边活动也请多加留意自己的身体状况，那么也要持续关注最新的预报资讯了。那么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